黄立雄啊，高级不平交。好的，请一个总哥沈宏毅总哥，那个天上天上姓刘乱吧，一边在咱台下这两种医疗团啊，中华会馆非常欢迎，一个人团长李志玲率领全。啊！这两种天上圣庙在百号广场，李连杰啊，大家这两种医疗团中华会馆祝贺。团长李志玲率领全体所有医疗团队，欢迎大家这两种天上圣庙做来啊，做来啊，非常啊，盛大，李连祝贺。替医护人员一同向大家这两种天上圣庙做成行三上香礼，一上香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再上香祈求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三上香祈求大家今日用天上圣庙了境平安，万万顺利，吉祥。我们团队一开始的时候，原本我们设定哈、哦，这次绕境，因为疫情哈、哦，每年固定往年都派250人哈、哦，那因为今年因为疫情跟去年一样，我们今年派了180位哈、哦，就刚好180位哈、哦，有严格限制人数哈。哦制服人员都是医疗人员来执行这次业务。那因为这次疫情在一开始的时候还是稳定的发展，那突然间的一个爆发倍速的成长，那不得已许多的医疗团的这些成员陆陆续续被各医院跟各单位召回。那这部分的话也是我们莫可奈何的地方，因为国家前线防疫还是最重要的。那这个比例大概多高？比例超过一半哈、哦，目前被召回的人数哈、哦，这些医疗人员哈、哦，这些医护、超过一半的人数都已经被召回了、哦、到昨天为止。今年信徒哈、哦、虽然比较少、哦、但是意外频传哈，车祸事故也好哈、哦，或者是一些摔伤哈、哦，一些就是自己的一些信徒哈、哦，因为疲累或者是因为不小心哈。哦导致一些外伤一些受伤，目前还是比去年往年不会减少，而没有因为信徒比较少，这种状况发生就比较少。那其他的部分那当然是水泡，一些就是炮伤水泡的部分还是为最大宗，这部分还是一样是最大宗。通常大脚妈在回銮的最后的这几天反而是高风险时期。因为我们发现过往大脚妈在回銮的时候，常就因为有过度疲累一些慢性病患那后送的原因那其实层出不穷所以我们通常呼吁大脚妈绕境的后半段的时期大家要特别注意第一个，这些老年人他们本身带着一些慢性的处方间的用药有没有充足，这是我们在呼吁的那第二个呢？因为有时候疲累那有时候夜间在行走的时候，有些地方是比较昏暗的这些地方其实都具有高危险性我们曾经发现过有信徒因为视线不良，再加上过度疲累而摔入水沟那年轻人还好，但是老人家的话这部分就具有高的危险性。那当然回去的时候热情不会减少，热情反而是因为这样子的气氛炒热起来之后，大家沿途释放的鞭炮，这些危险性都具有高度危险性，所以我们还是一再呼吁鞭炮的释放，还有信徒喜欢一些围观接驾，这部分常常都发生一些炮炸、炮伤的意外，甚至呛伤还有一些就是一些比较紧急的状况后送那这些状况其实在。大脚妈每年到境的后半段都占了很大宗哈，这是要特别留意的地方。这个参加宗教绕境这个活动呢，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活动。但是我们参加的各位信徒呢，善男信女呢，一定要记住要维持自己身体的健康。当然啦，这个天气走那么久的时间，我们要补充足够的水分，不让自己有中暑的这个机会也要常常保持呢，能够
这个能够降温哈、啊，让自己不要过度，这个受到高温的这个曝露哈、啊，这是就这个其他方面、啊、那在我们的一般很多的信徒在参加完这个宗教活动之后呢，常常来看诊，原因就是因为走路时间走太长了，啊，造成了这个两个下肢的酸痛、肌肉拉伤、抽筋，甚至于脚上长了水泡啊，有这些情况的话，通常都是因为他预先的这个准备的工作呢没有做到很完善。譬如说，第一个，我们走路要靠双脚，那双脚呢，你一定要给他一双舒适、有足够支撑、价格比较优惠、那能够具有保护作用的鞋子，太宽、太窄都不适合。而且如果足弓有这个比较扁平足的话，一定要有足够的足弓的支撑，好，这是第一点。再过来呢，我们的人体都有我们活动的极限，尤其年纪比较长的这个民众的老人家，当你在行走的时候呢，第一个你不要走太长的时间，一定要适度的休息，走一走呢就要休息。再过来，如果真的碰到肌肉疼痛啊、走不动的情况，不要太过于勉强，一定要这个，假如不是坐下来休息，就要改搭一般的交通工具。再过来呢，我们如果真正有肌肉或者各关节酸痛的情况，你一定要记得随身携带，不管是口服药物啊，或者是药膏啊，或者是这个一些药物都可以啊，让自己能够啊有充分在场，能够得到适当的缓解。更重要就是说，当你活动结束了之后呢，如果真的造成身体的很不适，千万要记得到医疗院所找专任的医生做个检查啊。比如说有的病人就是因为只是肌肉酸痛，那是 OK。但是如果因为过度的走动造成关节炎的复发，那个处置就不是那么简单了啊，可能要接下来的，不管是开药啊，或者做复健治疗，恐怕都是必须的。这个活动哈、哦，因为比较长时间，而且几乎都是一直在活动，一直走路，而且早上很早就起来，那中午的时候呢，天气又特别的热。第一个一定要注意的情形就是要多喝水，常常有的时候为了跟着妈祖行进呢，那水分摄取的量太少，那会出现好几个状况。第一个，你水分摄取的少，就有可能让你的肾脏造成负担。第二个，因为你又不停的活动，再加上天气热，可能会出现横纹肌溶解症，这些情形啊，可能合并起来变成急性的肾脏衰竭。那这个其实我们在急诊还蛮常遇到的。那另外就是因为在这个长时间的活动啊，会忽略了自己慢性病的照顾，像是一些有高血压、糖尿病，甚至我还遇过洗肾的病人，那他为了跟随妈祖，所以呢，他这一些要么是药物没有吃，或者是吃的时间不对，甚至错过了洗肾的时间。那有些糖尿病的病人呢，他食物进取的摄取的量不够，出现一些低血糖的症状啊、昏迷啊，送到急诊来，这些其实都还蛮常见的。那另外常见的情形就是因为长时间的走动，出现脚底出现磨破皮啊，那发炎，然后再加上一直活动的结果，出现了像蜂窝性组织炎这样的情形。那我就曾经遇过一个糖尿病的病人，这一段期间都没吃药，然后又一直走路，所以脚的一个小破洞呢，一下子就整个溃烂，变成蜂窝性组织炎。到医院的时候呢，甚至需要清创处理。那这些都是民众在活动的时候需要特别注意的情况。做我也是会啊，我嘛是人啊，当然嘛是小块会酸啦，还是会痛。啊，我也是这些医疗团队会帮我啊服务，他们请教他们是会怎样啊，提一挂很好的一些药物会帮我们推啊，他们真的是很贴心的哦。啊，我们希望哦，足侪信徒吼，因为咱是拜妈祖，啊，咱台湾人真有文化，那我们大家来求一个平安，吼，谁来都欢迎。可是我们不要闹事，我们要你今天来拜拜，干妈、干车、干妈，啊，妈祖佫是一个女性，妈祖庇佑咱国家风调雨顺，佫台民安，庇佑大家拢平安。咱是要求一个心安，一个家庭啊，会当平安佮快乐。所以讲，来家你造事就不好了，妈祖也不高兴。那你来了，好好的拜拜，帮助妈祖。相信你的家庭会搁较好。啊，咱这下来是要跟妈祖道合作，希望不管每一个人来，爱有理性。啊，咱是一个真文化的国家，真民主的国家。啊，会当伫这个疫情个状况，我都安尼办，咱都要爱体会的所有在背啊，即嘛，大家这么辛苦，还有沿路用足的啊，个人的也好，啊，大家拢是为了一个家庭。我希望讲每一个人来，会当来做道合作，会当来做施工。啊，咱一定爱共同，大家去年。咱不管是啥，啊，大家拢爱来同心协助着咱大家嘛。这个姚敬新娘会当平安，妈祖一定会庇佑大家平安。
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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